啊，这个球比较赛啊，踢好球，好动，扣球，中国队再组织进攻，拉开在四号位，再扣。俄罗斯队这段的防守很稳健，中国队好球，好球，还有机会，好，还有机会，扣球，好球，俄罗斯队拼命的防守，还有机会，他把球送过来了，打快攻，打快攻，后面应该打一个快球，还是四号位强攻，好球，好球，漂亮，这中国女子排球队在决胜局的比赛当中，以15-12，以15-12胜了俄罗斯队，获得了奥运会女子排球比赛的冠军。这时候真是全场沸腾了，所有的中国女排的姑娘们紧紧地抱在一起，有不少队员都流下了兴奋和激动的泪水。确实在这次奥运会的比赛里面，他们打得非常不容易，这是一个非常高水平的比赛，而且中国女排打出了自己的风格，和我们这种顽强的这种拼搏精神。各位观众，这也是中国女子排球队在继去年啊世界杯的比赛当中阔别17年重新夺回冠军以后，又一次站在了世界冠军、奥运会冠军的领奖台上，所有的队员都异常的激动，而且这一块金牌得的非常不容易。中国队在0-2落后的情况下还能够打得这么英勇，对，所以还是我们的姑娘不光是在技术上表现得好，而且在我们的顽强的拼搏作风上，比赛上作风上也是打得让这个所有的观众啊，都能够对他们能够给予很高的这个尊重，也恭喜他们，也这个诚心诚意的祝贺我们中国女排在20年以后又再次取得这个奥运会的冠军，站在了奥运冠军的领奖台上。这是中国运动员呢，在本届奥运会当中为中国体育代表团获取的第30块金牌。我们确实应该向中国女排啊表示热烈的祝贺，他们确实也继承了我们的导演在耳机里告诉我们，在我们转播排球的同时呢，我们另外一个频道在转播跳水的比赛。那么胡佳拿到了第30块金牌，中国女排就是第31块金牌，这也是大大突破了上一届啊悉尼奥运会我们得的28块金牌。对，这一块金牌是我们中国代表团唯一的一块集体项目的金牌和金牌。我们再回忆一下，中国女子排球队在1981年的11月16号，以7战全胜的成绩，首次在日本的大阪获得了世界杯比赛的冠军。82年的9月，在秘鲁第9届世界锦标赛上是获得冠军。在1984年的8月。20年前的这个美国的洛杉矶获得了奥运会比赛。